不知道你平常看新聞或看電影的時候，有沒有試過有一種很混亂的感覺呢？看到一個留着濃密鬍鬚、戴着頭巾的中東人，你腦海裏會不會馬上彈出阿拉伯人這個詞？然後你又會很自然的覺得他一定是信伊斯蘭教的穆斯林。又或者，當你看到新聞報道說某個伊斯蘭國家發生大事，你又會直覺地以為那裏的人全都說阿拉伯話。其實這是全世界最常見的文化誤解之一。很多人會把阿拉伯、伊斯蘭和穆斯林這三個詞語擺在一起，當成是同一個東西，甚至在寫文章或說話時把它們混為一談。但是我跟你說，這三個概念之間的差別簡直就是差之毫厘，謬以千里。如果你把一個波斯人或土耳其人叫做阿拉伯人，又或者以為所有阿拉伯人都是信伊斯蘭教的，那真的會鬧出很大的笑話，甚至在與人溝通的時候顯得很不尊重。今天這個影片，我就會用最接地氣、最容易懂的廣東話，跟大家把這三個聽起來很長，但本質完全不同的概念，一次跟你拆解得清清楚楚，讓你以後一聽就懂，再也不會傻傻分不清楚。要搞清楚這三者的關係，我們首先要有一個很清晰的框架。如果用一個最簡單的一句話去總結，你可以這樣記住：阿拉伯是一個民族和語言的概念，伊斯蘭是一個宗教的名稱，而穆斯林就是這個宗教的信徒的稱呼。好了，聽完這句話，你可能覺得好像明白了一點，但是裡面其實有很多細節和歷史故仔，是非常的得意而且重要的。我們先從第一個概念，也是最容易讓人誤會的阿拉伯開始說起。說到阿拉伯，很多人第一時間會想到沙特阿拉伯、杜拜的摩天大樓、一望無際的沙漠，還有走來走去的駱駝。但是，究竟怎樣才算是一個阿拉伯人呢？是否要基因中有某種特定的中東血統，才能叫阿拉伯人，還是住在某個特定區域的人才算？其實，現代對阿拉伯人的定義，主要是建立在語言和文化之上，而非單純看血統或基因。簡單來說，如果一個人的母語是阿拉伯語，他在阿拉伯文化熏陶之下長大，而且他自己也認同自己的阿拉伯人身份，那麼他就是一個阿拉伯人。這個定義其實與我們理解華人或漢族有些相似，但又不盡相同。如果我們追溯歷史，在大約公元7世紀以前，所謂的阿拉伯人其實是指居住在阿拉伯半島上的游牧民族，也就是我們常聽到的貝都因人。那時候的阿拉伯半島是一個非常的荒涼、充滿沙塵的地方，不同的部落之間常常因為爭奪水源和草地而打來打去。但到公元7世紀，伊斯蘭教在此興起後，阿拉伯人經歷了一次前所未有的大團結，他們不僅統一了半島，還以極其驚人的速度向外擴張，建立了一個橫跨歐亞非三大洲的龐大帝國，也就是歷史上的阿拉伯帝國。我們中國古書中叫它大食。隨住帝國的擴張，阿拉伯語和阿拉伯文化也傳播到中東其他地區，甚至是北非。原本住在埃及、敘利亞、伊拉克、利比亞、摩洛哥這些地方的居民，雖然他們原本有自己的語言和文化，例如埃及人以前是說古埃及語，北非的原住民是帕柏爾人，但是在經歷了幾百年的融合之後，這些地方的人慢慢都開始說阿拉伯語，習慣了阿拉伯式的生活方式，最後他們的後代都把自己定義為阿拉伯人了。所以今天我們說的阿拉伯人，其實是一個非常的多元化的群體，一個住在伊拉克的人和一個住在非洲最西邊摩洛哥的人，他們的祖先基因可能完全不同，但因為他們今天都是以阿拉伯語為母語，一起共享住同一個文化圈，所以他們都是阿拉伯人。今天世界上有一個組織叫做阿拉伯國家聯盟，簡稱阿盟。這個聯盟中現在有22個成員國，包括了沙特阿拉伯、埃及、伊拉克、敘利亞、約旦、也門、阿聯酋，還有北非的阿爾及利亞、摩洛哥、蘇丹等等。這22個國家的總人口加起來已經超過了4億5千萬人。所以當你以後看到這22個國家的國民，你叫他們為阿拉伯人，
在地理和文化上基本上是絕對無錯的。但是這裏卻帶出了第一個超級大的誤解：是否所有阿拉伯人都是信伊斯蘭教的呢？答案是絕對不是。這個觀念必須刻在腦海中。雖然今天絕大多數的阿拉伯人都是伊斯蘭教徒，但是歷史上早在伊斯蘭教誕生之前幾百年，阿拉伯半島和周邊地區就已經有很多阿拉伯人。那時候有些阿拉伯人是信奉基督教的，有些是信奉猶太教的，也有很多是信奉多神教的。即使到今天，在中東的阿拉伯世界中，依然保留着為數不少的非伊斯蘭教阿拉伯人。舉個最明顯的例子，就是埃及。埃及人口裏大約有10%的人是信奉基督教的一個非常的古老的支派，叫做科普特正教。這些科普特人，他們生生世世都住在埃及，說的是埃及阿拉伯語，生活習慣與其他埃及人無異。他們就是不折不扣的基督教阿拉伯人。另外，在黎巴嫩，基督教徒的比例更高，曾經佔了全國人口的一半左右。雖然因為近代移民和戰爭的關係，比例有所下降，但現在依然有大約30%幾的黎巴嫩人是基督徒。在敘利亞、伊拉克、約旦，甚至巴勒斯坦，都一直有古老的基督教阿拉伯社群存在。所以，如果你遇到一個來自黎巴嫩或埃及的阿拉伯人，你千萬不要想當然地以為他一定不吃豬肉，或者以為他星期五要去清真寺。他可能每個星期日都去教堂，他家可能掛着耶穌和聖母瑪利亞的畫像。更有趣的是，因為他們的母語是阿拉伯語，所以這些基督教阿拉伯人在祈禱、讀聖經或說到上帝時，他們使用的詞語同樣是阿拉，也就是中文音譯的安拉或阿勒拉。很多西方人或東亞人以為安拉是伊斯蘭教專有的神，但其實在阿拉伯語中，阿拉純粹就是神或造物主的名詞。不管你是信基督教、猶太教還是伊斯蘭教的阿拉伯人，只要你說阿拉伯語，你口中的神都是叫做阿拉。所以阿拉伯人不等於伊斯蘭教徒，這一點是第一個我們要釐清的關鍵。說完阿拉伯，我們接住下來看第二個概念：伊斯蘭。伊斯蘭這個詞英文是 Islam， 它是一個宗教的名字。如果從字面的語言學去解釋，這個詞其實非常有深度。在阿拉伯語中，幾乎所有的詞彙都是由3個輔音字母組成的詞根演變出來的。而伊斯蘭這個詞，它的詞根是 SLM， 也就是 Semitic root SLM。這個詞根代表住2個核心意思，一個是 peace， 也就是和平、平安；另一個是 submission 或 surrender， 也就是順從、臣服、將自己交託。因此，伊斯蘭這個宗教名稱本質上的意思就是透過順從造物主的旨意，從而獲得內心與世界的和平與安寧。在中文的語境裏，我們有時候叫它做回教。這個名字其實跟中國歷史上的回族，以前叫回回，有很大關係。因為回族人普遍信奉這個宗教，所以大家就順口叫了做回教。但在學術和國際交流上，我們現在都統一用回它原本音譯的名字，也就是伊斯蘭教，因為這樣才最符合它原本的宗教本意。伊斯蘭教是世界上發展最快的宗教之一，與基督教、佛教並稱為世界3大宗教。截至2026年的今天，全球的伊斯蘭教信徒人數已經超過了20億人，佔了世界總人口的大約1/4。這個宗教由先知穆罕默德於公元7世紀初，在今天沙特阿拉伯的麥加創立。要理解伊斯蘭教，就必須了解他們的核心信仰和實踐。伊斯蘭教的核心教義其實很簡單直接，就是絕對的一神論。他們相信宇宙間只有一位至高無上的真主，也就是安拉。真主無形無相，無子無女，無始無終，創造了世間的萬事萬物。而穆罕默德就是真主派來人間的最後一位使者，負責將真主的啟示完整地傳達給人類。這些啟示最後被記錄下來，就成為了伊斯蘭教最神聖的經典《古蘭經》。除了核心信仰之外，伊斯蘭教對信徒的日常生活有非常之具體和嚴格的指引。
這些指引被總結為5功，也就是5個必須遵守的基本功課。這5功是每一個信徒生命中的支柱。我們可以簡單了解一下。第一功是念功 Shahada， 又叫做宣信或證信，這是加入伊斯蘭教的最基本儀式和信念。信徒必須真心誠意地用阿拉伯語念出一句誓言，意思是：我見證萬物非主，唯有真主，我也見證穆罕默德是真主的使者。只要你在證人面前發自內心地念出這句話，你在法律和宗教意義上就正式成為了一個信徒。第二功是禮功 Salah， 也就是我們常在電視或旅行時看到的禮拜。信徒每天需要朝住沙特阿拉伯麥加聖寺里的赫爾白天房方向進行5次禮拜。這5次禮拜分佈在一天的不同時間：清晨、中午、下午、黃昏和夜晚。禮拜的時候，信徒要洗乾淨身體，叫做小淨或大淨，然後做出一系列包括站立、彎腰、叩頭和跪坐的動作，同時誦讀古蘭經的章節。這個過程是信徒與真主直接溝通、洗滌心靈的時刻。第三功是天課 Zakat， 也就是施捨或課稅。伊斯蘭教非常的重視社會正義和貧富懸殊的問題。教義規定，如果一個信徒的資產達到了一定的標準，而且扣除日常生活開支後還有盈餘，他每年就必須把自己積蓄的2.5%捐出來，用來幫助窮人、孤兒、有困難的人或社會福利事業。這不僅僅是做善事，對他們來說是一種宗教義務，是用來淨化自己財產的方式。第四功是齋功 Psalm， 也就是齋戒，也就是大家最熟悉的拉馬丹月 Ramadan 封齋。在伊斯蘭曆的9月，因為是陰曆，所以每年在公曆的日子都會往前推大約11天。所有身體健康、發育健全的成年信徒，在這1個月之內，從每天日出之前到日落之後，都必須嚴格禁食、禁飲，連水都不能喝，禁止房事，同時要克制自己的脾氣，不能說謊，不能與人吵架。到日落後，大家才可以一起吃飯，叫做開齋飯。齋戒的目的是要鍛煉信徒的自制力，讓他們親身體驗飢餓和乾涸的滋味，從而對窮人產生同理心，並且感謝真主賜予的食物。第五功是朝功 Hajj， 也就是朝覲。教義規定，如果一個信徒在身體健康、經濟條件允許且旅途安全的情況下，他一生之中至少要去一次沙特阿拉伯的麥加，參加盛大的朝覲活動。每年的朝覲季節都會有來自全球各地幾百萬不同膚色、說不同語言的信徒聚集在麥加，大家穿着同樣的白色無縫衣物，一起圍繞天房旋轉，象徵住在真主面前人人平等，無分貴賤。說完伊斯蘭這個宗教，我們很自然地就可以過渡到第3個概念——穆斯林。穆斯林的英文是 Muslim， 如果從字面上看，它和伊斯蘭 Islam 其實是同源詞，大家一看就知道它們的拼音很相似。正如我剛才提到的，伊斯蘭意為順從，而在阿拉伯語的語法中，在詞根前面加上一個 mim 音，也就是 mil， 就會把這個動詞變成一個施動者，也就是做這個動作的人。因此 Muslim 的字面意思就是一個選擇順從真主旨意的人。簡而言之，穆斯林就是伊斯蘭教的信徒。因此，當我們說穆斯林時，我們是在說一個人的宗教身份；而當我們說伊斯蘭時，我們是在說一個宗教體系。你可以說這個人是一個穆斯林，但你不會說這個人是一個伊斯蘭。同樣地，你可以說這是伊斯蘭教的教義，但你不會說這是穆斯林教的教義。這裏就來到全條影片最震撼，也是最需要大家打破刻板印象的地方了。既然穆斯林是伊斯蘭教的信徒，而伊斯蘭教又是在阿拉伯半島起源的，那麼是否代表着絕大多數的穆斯林都是生活在中東的阿拉伯人呢？答案是大錯特錯。事實上，世界上絕大多數的穆斯林根本就不是阿拉伯人。讓我用實實在在的數據跟你說，你聽完一定會覺得不可思議。剛才我提到過，
全球的穆斯林人口大約有20億，在這20億人中，阿拉伯人的人口大約只有4億幾，也就是說，生活在阿拉伯國家，說阿拉伯語的阿拉伯穆斯林，其實只佔了全球穆斯林總人口的20%左右。換句話說，有高達80%的穆斯林是完全不屬於阿拉伯民族的，他們生活在亞洲、非洲、歐洲，甚至美洲。他們說着完全不同的語言，有着完全不同的面孔和文化背景。那麼你可能會問，如果最大的穆斯林群體不在阿拉伯世界，那麼他們在哪裏啊？事實上，世界上穆斯林人口最多的前幾個國家，全都不在中東，也都不是阿拉伯國家。排名第一的是我們非常之鄰近的東南亞國家印尼、印度尼西亞。印尼是世界上穆斯林人口最多的國家，全國大約有2億4千多萬穆斯林，佔了他們國家人口的7%以上。印尼人屬於南島民族，他們說印尼語，他們的文化融合了古代佛教、印度教和本土的傳統。你走在雅加達或洋里島以外的地方，雖然會聽到清真寺播出來的宣禮聲，但他們的穿着、食物、長相都和中東的阿拉伯人截然不同。排名第二的是南亞的巴基斯坦，擁有超過2億3千萬的穆斯林。排名第三的是印度。雖然印度是一個以印度教為主的國家，但因為他們人口基數實在太大，所以印度國內的穆斯林人口高達2億人。這個數字甚至比許多中東阿拉伯國家的總人口還要多。排名第四的是孟加拉，有大約1億5千萬穆斯林。你看，單單是印尼、巴基斯坦、印度和孟加拉這4個南亞和東南亞的國家裏面的穆斯林人口加起來，就已經佔了全球穆斯林的接近一半。而這裏的所有人，沒有一個是阿拉伯人，他們說的是印尼語、烏爾都語、印地語、孟加拉語，和阿拉伯語完全無關。除了南亞和東南亞，還有幾個非常的重要，卻常被誤會的大國。第一個是伊朗，很多人看新聞，看到伊朗和沙特阿拉伯、以色列吵架，看到伊朗實行嚴格的伊斯蘭法律，就會很自然的覺得伊朗一定是一個阿拉伯大國。但是如果你告訴一個伊朗人他是阿拉伯人，他很可能會很不高興，因為伊朗人根本不是阿拉伯人，他們是波斯人 Persians。波斯有着自己極其輝煌、超過數千年的古老歷史，遠遠早於伊斯蘭教的興起。伊朗人說的語言是波斯語 Farsi。雖然波斯語因為歷史原因採用了阿拉伯字母來拼寫，而且裏面有很多阿拉伯語的借詞，但波斯語在語系上其實屬於印歐語系，與英語、德文、梵文的親戚關係比同屬於閃含語系的阿拉伯語要近得多。伊朗絕大多數人信奉伊斯蘭教，但他們信奉的是什葉派 Shia， 而大多數阿拉伯國家，例如沙特，信奉的是遜尼派 Sunni。 這兩個派系之間在歷史上也有很多恩怨情仇。第二個是土耳其，土耳其橫跨歐亞大陸，風景優美，是熱門的旅遊勝地。土耳其人口裏有超過90%是穆斯林，但土耳其人同樣不是阿拉伯人，他們是土耳其人，或叫突厥人 Turks。 他們說土耳其語，土耳其語和阿拉伯語同樣是完全不同的語言系統。土耳其人的祖先是來自中亞的游牧民族，後來征服了小亞細亞半島，建立了大名鼎鼎的奧斯曼帝國。奧斯曼帝國曾經統治了阿拉伯世界好幾百年，所以在土耳其人的心目中，他們有着自己獨立的帝國榮光，絕不會把自己和阿拉伯人混為一談。第三個是阿富汗，阿富汗的主要民族是普什圖人 Pashtuns 和塔吉克人 Tajiks。他們說普什圖語或達里語，波斯語的一種變體，同樣不是阿拉伯人。除了亞洲之外，非洲也有龐大的非阿拉伯穆斯林群體，例如撒哈拉以南的西非大國尼日利亞，它國內有一半左右的人口是穆斯林，人口接近1億。他們是黑人穆斯林，擁有自己的部族文化，甚至在歐洲，像阿爾巴尼亞、
波斯尼亞和克塞哥維那等國家，也有土生土長的歐洲白人穆斯林。所以，當你看到這裏，你腦海裏的那個穆斯林，等於穿長袍、留鬍鬚、生活在沙漠的中東阿拉伯人的畫面，是否已經完全被打破了呢？世界學術界有一個非常的經典的比喻，如果把全球穆斯林當成一個大家庭，阿拉伯人其實只是這個家庭裏一個聲音比較大、位置比較中央的少數派。那麼，既然兩者差別如此之大，為什麼世界上大部分人，甚至許多受過高等教育的人，還是會將阿拉伯與伊斯蘭、穆斯林牢牢地綁在一起呢？這個問題非常好，答案其實隱藏在歷史的發展和宗教的實踐裏。首先是因為發源地的重疊，伊斯蘭教誕生在阿拉伯半島，這是歷史事實。先知穆罕默德本身就是一個土生土長的阿拉伯人，屬於麥加當地的古萊什部落。他最先傳教的對象也是身邊的阿拉伯同胞。伊斯蘭教最早期的傳播者，也就是打江山、建立帝國的那一批將領和戰士，全部都是阿拉伯人。可以說，在伊斯蘭教誕生的頭100年裏，宗教力量與阿拉伯民族的力量是高度結合、互相成就的。對於當時帝國邊境之外的旁觀者，例如唐朝的中國人或歐洲的拜占庭帝國人來說，這群從沙漠裏衝出來信奉新宗教的征服者，既是阿拉伯人，又是伊斯蘭信徒，所以阿拉伯人和穆斯林這兩個標籤在歷史起點上就被牢牢地貼在了一起。其次，也是最重要的原因，就是語言的神聖地位。在伊斯蘭教的信仰中，古蘭經不僅僅是一本普通的啟示記錄，它被認為是真主用阿拉伯語直接向先知穆罕默德口授的神聖言語。每一句經文、每一個發音，甚至每一個字母，都是真主親自挑選的。因此，伊斯蘭教有一個非常之傳統而堅持的觀點，只有用阿拉伯語寫成誦讀的古蘭經，才算是真正的原汁原味的古蘭經。任何其他語言的翻譯版本，不論是中文、英文、波斯文還是印尼文，都只能被視為經文含義的解釋或譯本，而不具有同等的神聖宗教地位。因為這個規定產生了一個全球性的文化現象，世界上所有的穆斯林，無論他們的母語是什麼，無論他們生活在哪裏，在進行宗教活動的時候，都必須要學習和使用阿拉伯語。想象一下，一個住在印尼蘇門答臘島的孩子，或者一個住在中國甘肅的回族老人，當他們每天做5次禮拜的時候，他們口中念出來的經文全是一模一樣的阿拉伯語。當世界各地的穆斯林互相打招呼時，他們都會用阿拉伯語說一聲 Assalamu alaikum， 意思是祝你平安。當他們遇到驚奇或讚嘆的事情時，都會說 Subhanallah， 讚美真主。當他們計劃未來的事情時，都會加上一句 Inshallah， 如果真主意欲的話。這種語言上的高度統一，使得外人極為容易產生誤覺。當你看到一個完全不會說中文，說住一口流利阿拉伯語誦經的非裔美國穆斯林，或者看到印尼的清真寺外面寫滿了優美的阿拉伯文書法時，你自然就會覺得，哇，他們是不是都跟阿拉伯文化、跟阿拉伯人是一體的呢？但這裏其實有一個非常好的類比，可以幫助大家理解。在中世紀的歐洲，天主教是絕對的信仰。當時全歐洲的教堂、神職人員以至學者，不論他們是英國人、法國人、德國人，還是西班牙人，他們寫信、著書、做彌撒、祈禱儀式的時候，全都必須使用拉丁語。即使當時普通老百姓根本聽不懂拉丁語，但神聖的聖經和儀式就是用拉丁語進行的。那麼問題來了，你會不會因為中世紀的英國人或德國人在教堂說拉丁語，拜同一個羅馬天主教的神，就說他們是意大利人或羅馬人呢？顯然不會。英國人依然是英國人，德國人依然是德國人，他們只是共同分享了來自羅馬的宗教以及語言工具而已。同樣道理，今天全球20億穆斯林雖然都用阿拉伯語來祈禱、讀經、
甚至日常生活深受阿拉伯伊斯蘭文化的影響，但這並不改變他們各自獨立的民族身份。印尼人依舊過住吃椰漿飯、穿巴迪克傳統服飾的東南亞生活。波斯人依舊保留住他們古代的諾魯茲節、波斯新年，在春天跳火、擺設七仙桌。土耳其人依舊喜歡喝紅茶、吃烤肉，有着濃厚的巴爾幹和安納托利亞風情。他們不是阿拉伯人，他們只是穆斯林。說到這裏，我們可以來做一個很簡單的思維整理，用幾個具體的例子，幫助你在腦袋裏建立一個完美的邏輯鏈條。第一個例子，沙特阿拉伯的國王，他生於沙特，母語是阿拉伯語，認同自己是阿拉伯民族，而且他信奉伊斯蘭教，是麥加和麥地那兩個聖地的守護者，所以他既是阿拉伯人，又是穆斯林，這屬於兩者重疊的那20%。第二個例子，埃及的一個普通大學生叫彼得，他生長在開羅，說埃及阿拉伯話，寫阿拉伯文，但他家是信奉科普特基督教的。他星期天會到教堂做禮拜，胸前帶着十字架，所以他是阿拉伯人，但他是基督徒，不是穆斯林。第三個例子，一個住在印尼雅加達的家庭主婦叫法蒂瑪，她說印尼語，長相是典型的東南亞人。她每天做5次禮拜，戴頭巾，遵守伊斯蘭教規，所以她是穆斯林，但她完全不是阿拉伯人。第四個例子，一個來自伊朗德黑蘭的軟體工程師叫阿里，他說波斯語，信奉伊斯蘭教什葉派，所以他是穆斯林，但他是波斯人，不是阿拉伯人。只要你腦袋裏有這4個例子，以後無論在新聞、電影還是現實生活中遇到中東或伊斯蘭世界相關的話題，你都可以很精準、很清晰地指出他們的不同，再也不會被一些含糊的詞語誤導。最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些心底話。為什麼我今天要花這麼長的時間去跟大家詳細解釋這3個詞語的區別呢？因為在今天這個高度全球化、資訊爆炸，卻又充滿偏見和標籤化的世界裏，我們太容易用一個簡單的名詞去概括一個我們不熟悉的龐大群體。當我們把阿拉伯、伊斯蘭和穆斯林混為一談的時候，我們其實是在無形之中抹殺了幾十個國家、幾百個民族、幾億人口，各自獨特而燦爛的歷史、文化和多樣性。當我們以為穆斯林全都是中東阿拉伯人時，我們就會忽視了東南亞溫和而包容的伊斯蘭文化，忽視了西非充滿活力與非洲傳統音樂融合的穆斯林社群，也忽視了波斯文學中那些美得令人屏息的詩歌。這種一刀切的看法，往往是很多地域偏見、種族歧視，以致國際衝突的根源。相反的，當我們願意花一頓飯的時間去了解這些概念背後的細節，去明白一個埃及基督徒與一個印尼穆斯林各自不同的生活面貌時，我們的視野就會變得更加寬廣，我們的心胸也就會變得更加包容。在2026年的今天，網路讓我們與世界各個角落的人只有一屏之隔。真正的世界公民應該是從學會尊重、學會精確地理解他人的文化開始做起的。希望今天這個詳細的拆解能夠幫助你打開一扇新的窗，讓你在看世界的時候能夠看得更加清晰、更加透徹。